带你追查事件真相，掌握证据变化。观众朋友你好，欢迎加入新闻大白话，我是主持人谭一伦。节目一开始来介绍今天的特别来宾，首先是退役中将帅化明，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大家好。还有耶鲁政治学博士郭正亮，大家平安。还有政大外交系教授吴崇涵。一伦好，大家好。好，我们看到高市早苗，因为这个台湾有事，日本有事哦。那在唯利存亡之际，要有这个集体自卫权的展现，哇，这真的是发烧到现在哦。尤其前天我们已经听到了高市早苗有特别提出了1972年的中日联合声明，好，但是中国大陆这边还是不买单。我们来看哦，其实中国大陆认为不接受敷衍，他们觉得日方反思并撤回这个错误言论才是正道。他觉得高市首相仍然只是用立场没有变化来敷衍搪塞，那中方对此绝不接受。好，我们来听听中国大陆的外交部发言人林健是怎么说的。既然高市首相称日方在台湾问题上的基本立场如1972年中日联合声明所述，那么他能准确完整重申1972年中日联合声明所述的内容吗？为什么日方就是刻意不肯讲清楚既有的承诺和法律义务呢？这背后到底是什么逻辑和居心？日方也需要给中方和国际社会一个交代。好，听到林健所说，他要高市早苗讲内容。好，他认为他现在的说法都在耍嘴皮子。好，这个是我们延伸的概念。好，但是高市早苗现在也说，中日联合声明是理解的。那中媒这边的想法是如何？我们看到哦，这澎湃报道说，看似回到了中日邦交正常化的原点，实则不然。因为高市具体所指日本只是理解跟尊重中国的立场，不等于承认。好，确实没有错，在外交的部分解读上面哦，这字句差蛮多的。好，不过确实当时在内文里头，中日方就是理解跟尊重中方的立场。好，不过我们看到中国的商务部哦，还是有再度的在驳斥高市早苗，说中方已经多次的阐述了严正的立场，而且敦促日方要立即的纠正错误言行，以实际行动来体现对中方的承诺，为两国正常经贸合作来创造条件。那甚至俄罗斯哦，也是跟着中国大陆是同一个阵线的。我们看到了俄罗斯的外交部发言人扎哈罗娃，他说，俄方再次的敦促日方停止推动再军事化的进程。那有一些国家哦，高调的坚称一个中国原则，却肆无忌惮的加剧了紧张局势，把台湾作为遏制中国的工具哦，阻碍中国的和平统一。好，当然他就是连续的这几天都在批评高市早苗。好，高市早苗的言论哦，那当然在国际上面掀起了腥风血雨。其实在他们内部上，虽然高市的民调很高，但也很多人对他的言论是蛮不满意的。好，尤其像有日本学者，他叫做足利昌盛哦，他说日本国政府承认了中华人民共和国政府是中国的唯一合法政府。他说这个言论哦，破坏了这一联合声明，说是对中国内政的干涉。好，那另外日本的军事专家小原凡司则说，除非高市早苗亲自道歉并亲自表示要撤回，否则是不够的。那如果日本政府顽固目前的态度又不改变的话，看来中日的关系哦根本无法改善。好，所以我们前面一天说高市早苗看起来是有趋近中国这边哦，慢慢有一些这个比较态度软化的趋势，但是中方这边还是展现蛮强硬的态度，认为哦你就是要收回这个高市早苗，而且要道歉。好，连日本也有一些人哦，对于高市的想法也跟中方的态度是有些类似的。好，所以啊，我们看到这个首相官邸前最近真的是非常多人在前头在抗议。好，我们来看这个画面，是在4号的傍晚，数百名的日本民众在首相官邸前举行抗议集会，要求高市早苗要撤回涉台的错误言论。
好，那现在呢，在日本哦，除了这个政治上的危机之外，其实高市早苗还有一个头痛的问题，也就是他们的经济啊。看到日债殖利率飙升，重返金融危机前的水准哦，央行的决策真的左右为难，因为升息哦，恐怕会推高政府巨额的债务的融资成本，而且加剧债市的波动。但是如果维持现在的利率不变哦，又可能放宽政策以支持经济，又会让已持续高于目标的通膨进一步的升温，所以才说像左右为难一样。好，日本的央行总裁说，由于难以精确的估算中性利率，所以利率最终应升至何种水准，现在存在着不确定性。好，那日本这边也要追加预算哦，现在靠大幅举债。那高市早苗的内阁批准2025年的年度的追加预算，金额达到了18.3兆日元，创下了新高。那主要就是靠新发国债来支应，所以也被外界认为是说展现了激进的财政路线。那东京的大学名誉教授对这件事情蛮忧虑的，他说追加预算18.3兆日元，其中11.7兆是名为国债的负债。他认为高市早苗的内阁是一个亡国内阁，这字用的蛮重的哈。好，那高市早苗遭到检举，为什么呢？因为涉嫌有违规收受政治捐款。这是日神户学院大学教授，他指控说高市早苗在任代表的自民党支部，去年从企业收受超过政治资金归政法规定的全年上限捐款额。那小泉进次郎代表的自民党神奈川县第11区的支部也存在着类似问题。好，这几年日本的自民党真的是黑金丑闻产生，甚至部分的派阀要求所有所属的议员按指标来出售政治筹款派对券，然后将这个超额的部分以回扣的形式来返还，但相关的资金都没有登记在政治的资金报告当中，所以变成了不受监管的秘密资金。那这件事情引发很多日本人的不满，认为实在不够透明又黑箱。好，我们还是看到了高市早苗的日中联合声明这个中国大陆依旧不买单。新闻亮哥，这个实际上是答非所问啊。因为一开始的题目是中国大陆要求撤回台湾有事、日本有事嘛。那日中联合声明就是在讲那个中国代表权，就是中华人民共和国啊。这个中国大陆不满的地方，就是说你为什么都要答非所问，绕着讲，那不愿意针对一开始的争议来做回应啊。我认为双方应该僵住了啦，中国大陆也没有退路。那高市早苗目前他的民粹的民调正高，他也不想退。其实大家不用急啦。我跟你讲一个历史啊，2012年日本不是把钓鱼台国有化吗？那个时候的那个首相叫野田佳彦啊。那什么时候才结束的？2014年。2年，那个时候安倍晋三才上来啊，可是安倍晋三也没有收回钓鱼岛国有化哦，没有，是他派国安顾问去大陆协调一个双方可以接受的模式啊，结果后来怎样呢？因为中国不承认嘛，所以中国就说我的海军空军照样要去那边绕啊，那日本就说你可以来绕啦。我们就假装没看到啊，可是你不要进领海啊，所以中国大陆双方就维持这个模式，就中国大陆就去绕，可是不会进去24海里，所以你不要以为高市早苗这个会有结果了，不会有结果的啊，而且这个议题比钓鱼台大多了，这个是牵扯到台湾地位、日本跟台湾的关系。还有国际法的战后秩序，什么联合国宪章的敌国条款，对中国大陆来讲，他是巴不得你继续玩啊，你就中我的计啊，那我就去联络五常啊，然后巩固住五常对于战后国际秩序的共同理解，顺便连台湾问题也解决了。我认为中国大陆现在就在想这个事情。就是我框住你日本，让你知道你不能台湾有事，
日本有事，同时也框住台湾的地位，是就归还中国嘛。所以搞不好他要用这一个连接到推进国家统一的运动，搞不好还乐得你继续凹啊。那我就在国际弄出这样的一个国际法的共识，那看是对谁有利嘛。那高市早苗得到的利啊，不是国家的利啦，可能是他个人的民调高，自民党的民调高，那下次改选，自民党可以拿到更多席次啊。那另外一个就是看可不可以把美国拖下水了啊，最好中国来打我，然后呢，我就借美日安保要求美国要来保护我，可是中国不会中这个计了，所以中国也不会直接用军事去打你日本本岛，他了不起就是把钓鱼台给占了，然后就用这个舆论来酝酿出一个国际的共识，那让你日本实际上没有办法出兵，然后也可以收拾台湾的问题。哇，那这就是危机大了，将军。当然，中国现在不会接受你这种糊弄的那种话术，但中国也在要注意到日本的发展。高市早苗他的作为不是政客打个嘴炮，我们要看看他的军事部署跟国防预算增加跟美国勾结的程度，因为这个是美方乐于援助日本变成最强烈的一个棋子嘛。所以你看，我们以前抗战的时候，日本叫的什么大东亚共荣圈，他要当亚洲的 leader。现在你看看他成立的部队啊，除了在这些岛链上部署飞弹以外，除了防空飞弹以外，他还准备要美国的战斧飞弹，换句话说是有攻击性的。最奇怪的一件事情，你看啊，他原来有个叫航空宇宙自卫队，现在成军了，成军还做什么？2026年他要成立宇宙航空作战集团，是什么意思呢？因为你部署了长程飞弹，你没有卫星，你怎么导航？第二个，他还要部署日本的低空星链。第三个，他还要发展杀手卫星。他不止在海上跟离岛上布置火力啊，他连太空他也要跟中国一较长短。中国不能说看着这个趋势无限制的发展嘛。当然，现在刚刚亮哥讲得很清楚，我现在不让你美国介入进来，能够框住台湾，对不对？但是呢，日本的这个高市早苗如果还在这里穷兵黩武的话，又要发展核子武器，他不会坐视你起来。所以我觉得中国跟日本这个斗争还有的演呢，还有的演。中国不能说我坐视你拥有核武、拥有太空武器、布置星链，又有导航能力，又升到南海、升到南洋，这样搞下去，美国是乐见其成啊。日本挑一挑跟中国干起来最好了。你期望我出兵，但是我再来拖一下，你日本就要跟中国干到底了。所以这个战争是一旦触发以后很难刹车的啦，对不对？所以日本说我有日美安保条约，但是安保条约执行的程度怎么样？看看乌克兰就知道了嘛。乌克兰是你美国怂恿他去搞的，最后撒手了，对不对？所以这个问题啊，大国博弈啊，有很多东西。像我是军人出身，我不太听政客那个口头，你敷衍我，我敷衍你，我看你在做什么。中国大陆讲听其言还要观其行嘛。所以你现在看他，我们扣他一个帽子，他要发展军国主义一点都没有疑虑。你自卫队，你凭什么发展攻击性的武器？凭什么去搞核子武器？凭什么搞太空武器？对不对？这种行为，他看他实实在在在做啊。所以这个问题，我上次在你们节目也讲过，美国那个滨海战斗团是一个敷衍性的，放几个马上可以部署、马上可以撤收的几个飞弹，排级、连级小部队。现在日本是加强啊，还要搞弹药库，那不是持久吗？还要搞万能血浆，那你是真的在备战吗？所以这个问题，中国大陆不会做事了。从现在开始，你看好了，
政治、经济先搞你，然后完了就是军事，有一步一步的计划，一步一步，他不能松手，松手的话就任他发展成真的军阀国家，这对中国就是一个常年的威胁。好，崇涵教授怎么看？这一次的风波，其实从11月一开始高市的发言引发了太大的激动。是。那当然，大家都会觉得高市会收回去，但是其实我们从11月22号中国常任驻联合国代表傅聪对于这个他写了封信给古特雷斯，就是叫指名道姓说高市呢对于台湾的发言错误而且危险。那大家那个时候感觉是不是日本会收回？但是2天后，就24号，日本驻联合国的代表山崎和之也写信给古特雷斯，他说我们不会向中国道歉，而且也没有撤回首相言论，这个是一个官方的说法。到这礼拜高市又发言了，大家感觉是不是在野党立宪民主一直丢球给高市，让他希望能收回去？可是高市感觉他还是采用我们讲的，不论是战略模糊或模糊其词也好，他说什么？他说，对于这个台湾的问题，第一个，他充分承认中华人民共和国是唯一代表的中国合法政府，这个中日联合声明很清楚了。但是他没有重复的是，在中日联合声明里面，对台湾是不是中国的领土这一部分，他没有讲完。简单讲，高市他只是说充分尊重立场没有变化，仅此而已。这是让林健抓到把柄说。你对中日联合声明那一句话你没有讲清楚，所以我们还是要复习一下中日联合声明里面对于台湾跟中国大陆的关系是什么日本政府那时候建交的时候，他讲了，台湾是中华人民共和国不可分割一部分，日本政府充分理解和尊重中国政府这一立场。他用理解跟尊重，坦白讲，中日联合声明这个部分也是非常的模糊，它跟美国台湾关系法的所谓承认的 acknowledge 概念是很像。问题是在这一次的风波，我觉得一旦潘朵拉盒子打开，中方要日本，如果你是日本具有武士道精神，也没有叫你切腹了，但是你要把这东西讲清楚，那请把该讲的东西讲完。高市只说立场没有变，问题是你没有把中日联合声明再讲一次，这个道歉不算是真正道歉，这个没有真正道歉，而且并没有，我觉得这个事情没有化解的意思。我想北京知道高市的意思，高市自己知道高市的意思。他自己知道，如果今天再讲一次，他没有台阶下。对于国内的强硬的鹰派，对于他自己的个人的意识，他没有台阶下。所以坦白讲，现在高市想用更模糊的字眼去解释他的模糊，这只是让中日关系非常倒退的一个征兆。这补充几个啦，过去的日本首相跟中日关系很大的问题，除了刚才亮哥讲的钓鱼岛事件之外。小泉纯一郎上任的时候，摊败6次靖国神社，造成中日关系非常低档。再往之前，2017年，美日安保条约把台湾纳入所谓周边有事地区，那也造成中日的低档，那都是需要很多时间让他们两边恢复的。这一次我觉得不会那么短暂结束。你看，刚刚亮哥讲到钓鱼岛是2年的时间，这次不知道几年哦。好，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好，欢迎回到节目现场。我们持续也带大家来关注中国大陆这边的军事发展。好，其实他们也是屡屡在秀肌肉。那这一次主要是集结在东亚的海域，有上百艘的船舰。好，路透就报道说，这是迄今最大规模的海上武力展示。他们在东亚的海域部署了大量的海军跟海警舰艇，这规模一度是超过了100艘。而且你看到，从黄海南部一路延伸至东海、南海，甚至是深入了西太平洋，这是迄今最大规模的海上武力展示。那区域内的这个部分呢，有陆军机跟舰艇，甚至还执行了针对外国船只的模拟攻击的演练。好，同时解放军也操演了区域拒止的行动，就是为了这个发生冲突时，如果要阻止外部势力，像是美军要如何针对这个部分的区域来输送增援的部队，他们也进行了演练。好，所以大家就想说，这个部分它威慑的对象是谁？也蛮明显的。好，那
那共军3船体潜舰的实照疑似曝光，我们看到就是旁边的这张照片哦，说这张照片呢，疑似是新型的中国3船体的半潜舰的这个照片，在社群媒体上面流传，就被认为可能是共军海战的一个新武库舰。好，那当然也有可能是无人机的母舰，也有可能。所以美国的这个潜舰专家认为哦，这可能也是西型无人机、无人艇变成任务自卫、自成一格的无人机母舰。好，不管如何，这一张照片哦，在中国大陆的这个社群网站一出来之后，大家这讨论度真的也非常高。好，那在中日最近紧张之际哦，其实现在这个解放军报也刊登说，东部战区的这个海军航空兵的某师观察报告里头的内容讲到什么啊？讲到说过去曾在一次东海执行远海训练任务的时候，遇上了2架不明飞机快速的抵近，时而盘旋上空，时而加速的俯冲，甚至还秀出了机身挂载的导弹，距离共机不到100米而已。好，当然他没有讲是什么飞机，哪一国的没有讲，但他讲不明飞机。但因为时值敏感大家也认为这个有透露一点讯息。好，那我们看到日本这边最近当然他对于这个军事的准备看起来越来越高涨。好，尤其他们的国防预算调高，这个需要的裁员，看到就是自民党4号决定要强化防卫能力规划的防卫特别所得税它是预计2027年1月开始要对个人所得税加1%。好，那执政联盟伙伴日本维新会过去这个曾经反对过防卫增税，他认为仍然需要进行协商。好，毕竟这个个人所得税加1%不得了这可是这个刺到民众的痛处嘛，你怎么钱从民众的身上来？好，那我们再看明年的这个日本在与那国岛要部署防空电子战的部队，那他们是希望能够使预警机的雷达效力降低或是失效，希望能提升日本的威慑力，并不是在攻击其他的国家就是防卫省最新所强调的。好，那日本这边海上自卫队也已经在这个试验舰飞鸟号上面安装了一套输出功率达到100千瓦级的高能雷射武器系统，那准备展开海上的实测，主要的目标要锁定的是拦截无人机以及迫击炮弹。那明年日本也要探勘这个东京外海的稀土，那当然是因中国的干扰，所以日本的防长有特别讲说会有这个监控共建来确保安全。那这个小泉进次郎就是他们的日本防卫大臣说会确保开采的行动安全，所以放心的进行调查。所以我们刚才讲的这些日本的动作看得出来，他们不断的在放宽他们的军备，而且也提高预算，甚至他们的目标也是针对到中国大陆这里好，那看到美印泰的战略现在是不是也被挖墙脚呢？因为日美外交官现在通话商讨印泰的局势那你可以看到他们俩通话之后呢，大家就说确认日美将紧密的合作，而且这同盟到了一个新高度，要密切的合作，实现基于法治的自由开放的印太地区。那美国国务院的首席副驻青则是再次强调说，我们会跟南韩还有印太的伙伴来合作，维护国际海洋法跟台海南海的和平稳定。但问题就在像是印太地区很重要的国家，也就是印度，他现在跟谁见面呢？也就是普京普京可是自己亲自到了印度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普京4号飞抵了印度的新德里。好，我们看到莫迪是亲自到了机场来迎接那对于印度展开2天的国事访问。好，那莫迪亲自到这个普京欢迎在机场的这个动作当然很罕见那来访的外国领袖其实通常都是由资深的印度部长级的官员在机场接待。好，所以他们就在红毯上面相拥，看到这画面吗？麻吉麻吉的好，那普京当然有讲到嘛，说印度跟中国其实都是我们的亲密朋友，我们有非常珍视这段的关系。那俄罗斯并不认为自己有权介入印中2国的关系。好，但是川普可能又要不开心了因为看到普京出访印度新德里就俄罗斯想让莫迪承诺要多采购军武、核能还有石油所以他们还有做很多新版本的协议。
那就可能会惹怒川普。那俄国的下议院还通过一个新规定，也就是未来允许俄军在印度的领土上面驻军，还有停泊船艇啊、降落航空器等等的。那印度的军队也可以用相同的方式在俄罗斯这边执行任务，所以被认为说两国关系的安全合作是提升，有一个很重要的象征。好，那印度也敲定要在20亿美元向俄罗斯租借一艘核动力的攻击潜艇，所以双方在普京访问印度的时候正式的达成协议。哇，看起来这个印度跟俄罗斯的关系紧架北拜。好，要看看川普又要怎么出招了。好，我们先问亮哥整个国际情势。美国不是刚警告印度吗？对啊，石油说不可以买俄罗斯的石油。对啊，而且关税这么高，所以人家根本没把你放在眼里。中国大陆也一样啊，中国大陆也是在买俄罗斯的能源啊。我觉得接下来啊，很多会是在秀肌肉了啊。比如说300艘军舰在东亚海域，那这个新闻就会让日本人看到。我觉得有些就是我就是要让你看到，就要让你知道，其实你军力并不强啊。那另外一个国家也非常跃跃欲试了，就俄罗斯啊，俄罗斯也急着要跟中国联合军演啊，因为日本对俄乌战争的制裁，坦白讲是非常激烈的，俄罗斯也怀恨在心啊，找个机会来修理，趁机修理。不，你看扎哈罗娃在记者会对日本记者这么不客气啊，所以我认为一定会表现为军事动作，尤其王毅才去俄罗斯见了绍伊古，对不对？绍伊古本来是国防部长现在是国安最高委员，所以我认为中俄一定会有联合军演那只是不知道会在距离日本多近的地方啦反正就是要让你看到搞不好还故意穿过那个青津海峡，因为那边日本人肉眼就看到，可是那是公海，那日本自己定的，宽度只有3公里因为日本当初为了要让美国的舰队方便通过，所以把它定为公海，所以中俄军舰也可以通过那就要让你看到这里面会有一些复杂的博弈啦。比如大家比较关注的应该是说琉球那6个岛，日本如果有进一步的电站的布局，或者更多的飞弹要运上去，中国会不会来挡？如果挡，那就是很大的事件因为照理讲你去想琉球地位未定，主权地位未定，你日本怎么可以把飞弹搬上去？这个就国际法来讲是不行的因为琉球当年美国是实质占领嘛，所以美国在琉球有军事基地是合理的。因为当初也交给他代管可是你日本怎么可以设飞弹基地？而且中国大陆的主张不就是琉球主权未定？那问题是日本就是直接干你敢阻挡吗？你敢制造亚洲版的古巴危机吗？我认为这个都是一念之间中国要做其实很容易，把军舰开过来就好了。可是那个就是很大的新闻所以我觉得反正我们就再看看边走边看那有些动作搞不好就会出现，我们就再观察吧。好，帅将军。首先我讲中国上百条军舰的演习，它这个演习就点明了含义。什么含义呢？我这么多055、052、054这么强力的这个攻击性的这个战舰，加上航母，那你对你日本来讲就是一个很大的一个威胁。还有又演的拒止战略，就是说你日本当年就是说要靠美国领兵，你在后面跟谁？我现在让美国根本不能出兵，你要不要干这个仗？所以这个每个演习都有意义了。第二个很有兴趣就是武库舰，各位观众都看那个炮兵打这个战车打这个炮那个炮弹顶多就这么大嘛。可是海上作战现在是导弹呢，每个导弹都是4米高、5米高站起来像那么大一个火箭呢。你055也只能带122发，可是海战是很剧烈的
那需要的导弹更多啊。那你055你不可能带超过，它已经是带到最极限了，万吨级的这个大区嘛。那海战如果要持续呢，它就是搞了一个武库舰，武库舰是专门为了携带更多的导弹，反舰导弹、拦截导弹，或者带大批的无人机。那这个武库舰就是个弹药库嘛。那就是说我前面的这个052、054跟这个055的这个大区作战的时候，随身又带了一个装满了飞弹的一个武库舰，所以这样的话战力就会暴增。因为武库舰在美国很早以前就有概念要做，但是没做成，可中国大陆把它做成。换句话说，讲良心话，解放军的航母数量还没到达一定的这个绝对的优势，但是它的攻击性的这个驱逐舰跟巡洋舰，那已经是全世界战力最强。再加上武库舰带了这么多弹药，海上一旦海战发生的时候，对方一定是受不了嘛，这种蜂群攻击。再看日本，日本我刚刚已经讲过了，它这个野心真的很大。大的方向来讲，发展核武、太空武器；小的上面来讲，钱不够怎么办？大家所得税增加不说，他用电战部队先出。我跟你讲，未来的空中长距离的射程的导弹、无人机都是靠电子控制，所以电战就是一个没有硝烟、没有外形的一个剧烈的战争。我电战成功的话，你的飞机、导弹都失效。这还发展对无人机的用电子攻击，这个电脉冲的攻击来消灭，因为这是最新的最大的威胁嘛。是。好，传安教授怎么看？普丁这一次去印度，我觉得给了西方世界一个很大的一个警讯，是印度过去一直来这种所谓不结盟、务实外交，它应该 suppose 应该是在美国这边，不管是Quad也好，我们讲的加入这个民主阵营里面，来这个对抗这所谓非民主国家。问题是，印度面对到这种有利基的时候，它又跟俄罗斯感觉又有眉来眼去。是好，那我们看这个普丁这一次来，就希望印度多买一些油，买一些矿产。感觉他在整个外交领域上在长袖善舞，展现是他在我们讲乌克兰战争上面，他似乎还是有他的一些筹码在。那我们要看这筹码在哪里，就是我们看他这一次的这个28点计划跟欧洲版的相对版的我们讲19点和平计划来看，我感觉普丁是好整以暇。为什么？我们看不管是在领土上面跟在北约驻军上面，普丁他感觉他拿了一些比较好的利基，比方说。川普讲28点里面呢，要乌军从这个顿内茨克还有卢甘斯克全部撤走，这损失的土地大概是2300平方公里。有人说大概是大概这卢森堡这么大的啊，卢森堡大概是新北市加台北市啊，这么多的土地要丧失，但是欧洲版呢觉得不行，你不能让他直接撤啊，直接给你要用什么以实际的停火线来做谈判啊，所以我觉得欧洲还是他们不想用进水主义，他们觉得还是继续要往前走，领土这个东西。一直是战争一直以来我们讲引发战争非常重要的因素啊，领土谈不拢，战争会不断的持续。北约驻军也是28点，川普原来的是北约上面乌克兰不可以加入北约啊，但是在欧洲版的是他们要这个不要那么确定就是要把这个东西更模糊啊，假如你要确认普丁不要再扩张我们才说北约不会东扩到乌克兰。那北约这东西代表是联盟，联盟的意思是联盟也是造成战争非常影响的因素啊，基本上我们在研究上面，16、17跟20世纪有大国加入联盟，都爆发大规模的战争啊。我们讲世界大战，是，所以有联盟，通常都会打很大的战争。最后呢，我们看的就是军队啊，旧版的这个28点呢，它是说乌克兰你保有60万，但是欧洲版的就说可以到80万。最重要的是乌国的大选哈，川普说你100天就要选举啊，感觉是他在催。泽伦斯基，如果你民意不够，你就下台啊。那欧洲版呢是说，要等到他有这个声望起来之后再举行，不要那么急哈。为什么？因为我们知道民主国家的领导人在打长久型战争的时候，他会面对到民意会摇动。那泽伦斯基面对民意摇动的时候，他会面对到说现在国内最明显的是贪腐问题。有人说乌克兰你贪腐问题太严重了，泽伦斯基你要下来。如果泽伦斯基下来，乌克兰战争就白打了。我真的觉得他们就是平白失去人、土地，而且。最后得到的东西还是一样，就是得到一个寂寞，就是这个类感。但是战争真的不要存在因为真的是大家都失去了太多。好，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
好，我们再来关注到美中之间的博弈哦。但我们现在要先关注到美国的战略文件，因为有2份都延迟了哦。那这2份战略文件呢，一个是国家安全战略，一个是国防战略，原本是在今年秋天就要发布，好，但是延迟原因是因为一个人，好，大家看到吗？就是贝森特啦，坚持要修改有关于中国内容而延迟数周。那目前2份文件都已经接近完成，就预计在本月会正式公布。好，不过一轮刚看到这则新闻的时候，觉得奇怪，是国家安全战略跟国防战略主要的这个应该的负责人是国防部长，或者是他们的卢比欧，或者是川普吧？怎么贝森特坚持修改？就要改哦，所以看起来可见贝森特现在真的是红人。好，那美国学者也说，中国已经赢得了2025年的对美博弈。好，因为现在有关于实施制裁的计划，避免破坏美中的贸易休战氛围，所以有数名的美国官员透露说，川习会之后，美国政府也不会对中国实施新的出口管制措施。那美国智库的中国研究中心研究员认为，目前当这个中国的外交处境跟战略地位还有技术实力都比1年前要更强，而且他们是透过提前布局、坚决反制，还有灵活调整反制的举措，取得了2025年对美博弈的胜利。好，但是《明镜周刊》呢，现在引述外泄通话的录音曝光，马克宏就曾经警告泽伦斯基说美国有可能会在领土上面背弃乌克兰，那也不会提供明确的安全保障。那德国总理梅尔茨则说，泽伦斯基必须非常小心，他们在跟你也跟我们玩手段啊。好，所以现在有近半的欧洲民众认定川普是敌人哦。这是民调机构的调查显示说欧洲的9国，那就是这些国家平均48%的人都认为川普是彻头彻尾的敌人。好，那是不是因为这样，所以欧洲现在正在进行战略的转移呢？原本是跟美国蛮不错的，但是现在要赶快来拉拢中国。好，我们看到马克宏已经人在了这个中国大陆。好，但是他在抵达时，这个中国是用礼兵列队来致敬。我们来看这画面2国的元首登上了检阅台，那军乐团的演奏中法2国的国歌，天安门广场鸣放了礼炮21响。马克宏在习近平陪同之下，检阅了中华人民解放军的仪仗队，然后并且观看了分列式。好，那当然也看到了，习近平还跟这个法国总统马克宏也举行了会谈就说2国呢应该展现责任担当，高举多边主义的旗帜，让中法全面战略伙伴关系在新甲子走得更稳，这是习近平所说。马克宏当然也说我们是奉行一个中国政策那愿推进这个深化法中全面战略伙伴关系那要加强经贸啊、再生能源啊、相互投资啊，还有文化交流。那他们深化合作之外呢，其实也很希望法企能够共享陆发展的红利因为他们的贸易合作领域在前10个月双边贸易额是达到了687.5亿美元。好，那双向的投资累积是超过了270亿美元。那除了呢2个人合作之外，其实呢马克宏还去了一趟成都，甚至习近平有陪同进行非正式的会晤。那当然就说了，这个习近平访问北京以外的地方真的是实属罕见，可见对法国是高度重视。好，那马克宏到了四川去看什么呢？看熊猫啊，说中国宣布了新一队的这个大熊猫2027年会复发。好，那李强跟赵乐际也分别会晤了马克宏，说要加强全面性的合作。好，希望法中的关系能够迈入一个新台阶。那马克宏到北京的第一场活动到底是什么啊？我们看到真的是活动满满。陆媒揭露说要参观了一座花园，原来这是乾隆花园啊！9月底重新开放以来，是少数实地到访该花园的外国领导人之一。好，所以大家就说，现在看起来中法的关系，哇，跟以往比起来是特别的密切。好，我们先问亮哥，我觉得马克宏这种访问实质意义很低了。最实质的就是2只熊猫可以抱回去了，因为他是2023年生病嘛，肾衰竭，所以送回来中国医治。那本来就到2027了，那现在中国说医好了会送回去，这样，那生了3只元仔
马克宏实际上早就去过中国大陆了，那次也很高规啊。结果事实证明，马克宏回去什么都没做。所以你要怪谁呢？2019年中国大陆跟梅克尔，还有那个时候也是马克宏签了中欧投资协定啊，到现在都还没审，欧洲议会根本没有排审。所以你说中国大陆要跟你有多好？我认为这个只是互相在造势啦，就是欧洲现在对美国很有意见嘛，那他就要跟你说，我们要认真考虑跟中国合作啊，就这样啊。那中国大陆现在也希望凸显五常对日本的立场一致嘛，所以中国就要凸显说，法国也同意我们对这个日本低锅条款的看法。我觉得主要就这样而已。互有利益，所以互演。那也不叫利益啦，那个叫外交的战队啦。可是实质利益其实非常小啦。你举个例嘛，中国跟法国，法国不小中法的双边贸易687亿美元，中国跟俄罗斯是2400亿当然那个有能源的贸易啦，可是你法国也不能那么少啊，因为中国跟德国的贸易两边加起来就超过1400亿啊，为什么会这样？因为你从来就不认真嘛，所以我坦白讲，我并不看好啦，而且什么文化旅游的年不是去年吗？这个都是中方希望酝酿更好的氛围，让法国可以做更多，他没有做嘛，所以后来电动车，中国的电动车进入欧洲，最恐慌的就是法国，因为法国的电动车在中国没有投资啊，比如说那个 Citroën， 那个 Peugeot， 那德国在中国有很大的投资啊，所以基本上回销到欧洲的电动车有很多是德国自己做的可是法国为什么会要焦虑？因为他没有在中国投资啊。人家早就给你机会了，3年前就给你机会了，也很难那导致你今天这种局面。好，将军怎么看？因为马克宏这个人呢，内政呢乏善可陈，他就很喜欢搞外交。他真的蛮爱的外交到处跟个蜜蜂一样，跟花蝴蝶一样到处跑。但是这个是中国跟法国各取所需，因为亮哥所讲的啊，中国要你承认五常当年这个我们对日本的态度，但是你要讲经贸上的来往，法国除了 Airbus 中国是真的要以外，其他的红酒啊、乳酪啦这些东西量很少嘛。中国人毕竟不是吃面包长大的嘛，所以这个东西那德国是因为汽车工业跟中国大陆结得很深嘛，那个大众汽车Volkswagen 这个都很深。所以法国你自己要努力创造跟中国大陆经贸来往，才能够振兴你的经济嘛。但是问题有一点可以看得有利的，就是说，因为川普的这种开地图炮，把自己所有盟友都轰了一遍以后，欧洲大陆老百姓觉得真正敌人是你川普，有40%很高啊。中国大陆会利用这一点要敲动，因为什么？美国一向是联络欧盟来围堵中国，制造白人优先跟这个中国这个廉价制造品什么东西。那现在你美国不得到欧洲人的这个认同，对不对？那中国当然要加码，但是很弱的一件事情是，德法是整个欧盟里面应该讲国力最强大的2个国家，偏偏这2个领袖并没有把这个国家给带起来。德国总理讲话，那个肖尔兹讲话一下左一下右，因为下面党派不一样。法国也是这个状况，他并没有赢得内阁的支持嘛，经常要换总理，所以2个领头羊都变得很弱。这个弱呢，中国当然，你说我能争取一点声量也好嘛，免得说美国老是利用这些欧盟来围堵中国，所以这个双方大国博弈都在做了。你德国已经没有像梅克尔那种领袖了嘛，对不对？法国也缺少以前
那个很好的总统，没有嘛。所以这个问题，世界局势一片混乱了，就在大国博弈都在那上下其手。最后问崇涵教授。其实这个新版的国家安全战略，我刚才看了一下，它其实在白宫已经登出来了啦。那写的还算，对川普的口语跟他的概念都非常清楚。其实他把里面定位的举了4个重要的例子。第一个是有关于中国大陆啊，中国大陆它就是把它定位为系统上的竞争者嘛。它借由，因为我们知道从拜登一开始时期把中国定位为这个长期战略竞争者哈，但是强调投资啊、结盟、竞争拿来对抗中国。川普反而不一样，他是以美国优先、护卫跟经济杠杆为核心，但是他还是把中国当作系统性的竞争者，这是一点。在新版的国家安全战略报告又提到了，比方说台湾，台湾是科技的枢纽，是在科技维持美国在亚洲、印太领域利益的非常重要的伙伴。他提到台湾。印度呢，他说印度是美国在这个地区呢非常重要的抗衡中国大陆的伙伴啊，并且呢要提供这个跟美国在许多地方包括经济、科技整合跟安全领域合作啊，这也是川普特别提到印度。最后就 Quad 的时候，他觉得川普认为这是在这个地区非常重要一个平台，他联合了澳洲、印度、日本、美国然后呢维持第一岛链的稳定性。所以川普特别提了这4个概念，我们讲这4个名词在这个新版国家安全报告。那如果我们比较一下这个川普跟拜登在这个过去的国家安全战略报告里面有什么异同啊？其实拜登的2024的国家安全战略报告对中国是非常的有这个敌对的，特别是有一篇专章是特别在讲中国大陆啊，然后当然也把中国数落一顿之外，把中国定位为长期战略竞争者。那在贸易上面呢，拜登呢最主要是用针对贸易性的出口管制，特别呢还有他讲小院高墙啊，要用科技上的晶片上的管制来对中国进行各方面的对抗跟竞争。但是呢，川普呢他不一样，他是用关税，所以呢包括加大使用关税、互惠关税还有232条款是他在2025年国家安全战略报告里面特别提出的。在科技出口管制跟投资审查方面呢，我们知道这个拜登时期2024年是强调半导体跟敏感科技的出口，那川普呢是延续且扩大对中国科技技术的限制，特别在 AI 半导体跟生技上面，所以他提出一个叫美国 AI 行动计划。最后一个我觉得他们最大的差别是，拜登对于整个我们讲的东亚或台海的稳定，他是使用所谓的我们讲的轴辅体系，希望借由盟邦的力量，我们可能也讲所谓的这个 buck passing 卸责我们或者离岸制衡的方式，让这个所谓远东的盟国呢能多做一点，但不代表美国要放弃这个地方，反而是美国在后面非常的紧密的结合盟友。但是在川普任内，他在这个所谓国家安全报告特别提到，对于台海或者是所谓东亚的稳定呢，他更强调呢持续的安全议题，并且明显用经济施压当作工具，并且公开他提到关税啊，还有经贸上面反而是他在今年的这个执政的重点。最后呢，对于人权啊跟这个议题，拜登提很多，2024在国家安全报告有提特别提到新疆跟香港的问题，但是呢，在川普任内呢，他什么都不提，因为他对这东西没有兴趣。所以总的来讲，我觉得在整体的这个国家安全战略报告上面拜登跟这个川普有很大的差别。